Steve the beat, Steve the beat, we are. Steve the beat, we are. Shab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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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are. We are, we do. 大家好，我是果木浪子。非常感谢大家选择我的这一套吉他入门标准教程。今天我们来学习第10课画心。这一首歌呢，也是我简化，我们前面几首歌我都做了简化的改编，这样的话比较简单。原曲的和弦呢并不是这些进行，但是我们用这几个简单的和弦来弹的话，听起来也依然是和谐的。那这首歌大家一定发现跟心语心愿的伴奏基本是一样的，和弦基本是一样的，那它只是多了一个G和弦。那在正式讲解之前，我们先来听一下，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大家可以听一下整首歌的简化后的一个感觉。是你失落的魂魄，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色寂寞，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画着你画不出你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好，刚才呢就是完整的这一个示范，现在我们来开始讲解。那关于这一个 C7 C 大7和弦，还有 D9 还有 EM 和弦，我们就不需要再去讲解，因为跟这一个前面的心语心愿的和弦是一样的。然后再就是我们看这一个右手的指法，那么 C 大七呢就是5323， D 九呢就是4323，然后 EM 我们改成6323 1323。好，它是连起来的。那再一个呢，除了这几个和弦，这一首歌相比心语心愿呢还多了一个就是 G 和弦，我们先来看一下G和弦是怎么按的，也是用三个手指按。首先呢，我们先把我们的无名指，也就是第三指，按在第六弦的第三撇，然后再将我们的中指，也就是第二指，放在第五弦的第二撇，再用我们的小指放在第一弦的第三撇。那当你这么按响之后呢，就是G和弦。当然也有一些比较老的这个教材中，是让这么去按这个G和弦，那呢这种按法呢已经就是比较老套了，基本是没有人再去用了。现在最科学的、最被推荐的都是用2、3、4指来按。那这种呢，一般是用添加上这个音之后，才会去这么去做。好，这个只是这个顺便提一下而已。好，那这首歌呢就有这四个和弦来弹的。我们现在开始，从前奏开始弹。前奏就是弹了一个这个和弦的进行，5323 4323 6323 1323，再一遍3 2 3。大家看，从最后一个23就开始唱看不穿的看不这两个字了。好，那这首歌呢同样是G调的，那我们找调怎么找呢？我可以跟大家说一下，你要唱的前三个音是
看不这两个字是四弦的空弦，然后穿这个字是你按上这个 C 大七和弦之后弹四弦。好，就是看不穿，这就开始了。当然这首歌有的版本是咪嗦啦，也就是看不穿，你也可以这么去唱，也可以唱看不穿，也就是嗦嗦啦，对，都可以。那你就这么找调。好，当你跟着模唱能够唱出这个音高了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去再去配合上。好，从这进唱，三二三一三，看不穿，六三二三一三，看不，一个字弹一下，看不穿，穿这个字你要弹五三，然后是你要弹二三，也就是看不穿是你，然后失落是弹按上第九和弦之后的四三，失落的，好，失落的魂魄，好，到这个魂魄你就弹六三二三一三，因为这是第二首歌，很多同学还摆脱不了这个，像我刚才给你们示范的这样去凑，把歌词和你弹奏的这个分解伴奏去往上凑。当然有的同学可能已经可以非常自如非常连贯了，那不管你是第一种还是第二种都无所谓啊。要猜不透，对，这个凑的方法我就不用再给大家一一示范了，你就看着歌词在第几拍前半拍后半拍出来的，跟这个你弹的这个分解的这个叉号去把它合好了就可以了。我们再继续往下进行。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好，当你能够就是说弹的比较熟了之后，我建议大家把节奏不要唱的那么的呆板，然后就是说多融入一些情绪在里边。那如果你觉得你的弹与唱就是说你比如说你一开口你就弹就影响了不会弹了，或者说你弹了就不会唱了，那这种情况呢也有可能是你对这首歌还不够熟，那你就要多听张靓颖的这个原版，然后你就跟着她的去学，把这首歌唱得特别熟，然后弹也弹得特别熟，你把这个弹能够练到就是说像我现在跟大家说着话，然后也不会去影响，也不影响我的弹奏，那你如果你看一下你是不是能做到这样，如果你能做到这样的话，说明你的这个演唱不会，你的弹就不会分心了。好，这个大家都就是说根据你自己的情况多尝试一下，看看自己是属于哪一个问题。好，再继续往下，像这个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的下一句是你的轮廓，你的轮廓呢大家看是这一个小节的后三个音，所以说这个你是从一三二三的三开始，三二三就是你的轮廓，也我们从前面开始。你心到底被什么蛊惑？到这蛊惑二三一，你的轮五六三二三一，你的轮廓到廓就弹这一个 C 大七和弦的第一个音，先要把重拍去找对了。在黑夜之中淹没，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色寂寞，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到副歌，自你像心跳这里就换 G 了，也就是说前边都是 C 大七，然后 D 九 E M， 到后边就是 C 大七 D 九，然后 G 和弦换成 G 和弦了，难触摸。好，我们再从副歌看。你像心跳难触摸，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M 了，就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
就是大家一定要看着我们的就是书籍中的曲谱，对应的这一个和弦到底是这地方是 EM 还是 G， 曲谱对应的是38页和39页。好，那从这个 C 七到这个 D 九转 G 的时候，你可能会转不过来，不像 EM 那么的容易。那你在练的时候呢，也有一些小技巧。大家看，如果你像我一样用这个 D 小指去按二弦三品，按这个 D 九的话，那你无名指是空着的。你有足够的时间能够为你的下一个 G 和弦的第一个音做准备。大家可以找一下这个小技巧，来看。好，哎，按上它，你已经就是说要转换起来就会非常容易了。再来一遍，按上它，大家看，你按上它之后，你的这个中指去按五弦二品的时候慢一点都无所谓了，因为它已经弹完了，而且大家也发现了，你的五弦没有弹，我们按上它是为了保持这个和弦的完整性。但是针对这个情况，你即使不按也不影响你的弹奏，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要按上，只是你可以分步去按，因为你现在一开始不熟练，不能像我这样直接就一次性的去按上。再来一下，好，准备按上，然后一三二三，啊，你就可以去转换熟练了，因为一弦你也可以最后放上，只要不影响它的弹奏就可以了。那这样的话整首歌就会非常的简单。那最后一个大家看，就是唱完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也就是最后一部分是一个往下的箭头波浪的那一个，这种呢是就是说爬音的意思啊。它的意思是呢，你按住这个 EM 和弦，用我们的食指或者是中指，我建议大家用食指，然后从这个第六弦依次滑下去，依次从六弦滑到一弦，对，不要这么啊，这种就是变成扫弦了，就不对了。对，就大家去体会这一种这个情绪，因为现在已经结束了。三二四，对，你会找到一种结束的感觉。我们虽然现在弹的歌非常的简单，但是呢，我们从一开始就要养成一个良好的这一个对音乐的处理的感觉。我们要有结束，就要有这一个结束的感觉。好，相对来说，有了上一首歌的基础呢，这首歌还是非常简单的。所以说大家可以多练习一下，如果在练习这首歌，同样的你有什么疑问或者有什么问题呢，大家都可以到我们的爱弹吉他学院去提问和交流，我也会给大家回复。另外讲一下，我们的爱弹呢是 ITAN 和这一个中文的爱弹都是一样的，你搜索哪一个都可以找得到。好，我们下一首歌再见。When my time